这个酸枣仁汤呢，它是治疗肝血不足，这个症型是不同，跟香补心丹不同，它是心肾阴虚火旺，是肝血不足，那造成肝的阴血不足，可以有虚热。一般临床上酸枣仁汤症虚热不重，虚热不重都提到一些虚热啊。肝血不足，不能涵养心神，不能涵养心体，所以心悸啊、失眠呢、往往伴随头目眩晕。头目眩晕是由于肝血不足，肝血不能上融头面。我们说过，心血虚，侧重可以引起心悸呀、面白无华呀、脉细呀，就心血虚，直接涉及到心主血这个表现了。肝血虚，涉及到头晕目眩、视物昏花啊、月经方面病变，血虚、心肝血虚两方面了。现在肝血不足，不能涵养心神，心血还是由肝所藏之血而来了，所以它是肝血不足，造成血不养心，心神不安这样一个过程。有一定虚的反应的呢，就是有点咽干口燥，可以有心烦。虚的破经外泄可以有导汗。相比阴虚引起虚的破经外泄的话，补心丹症还更多见啊，更多见。它有明显的阴虚，可以有潮热导汗。酸枣仁汤相比这个方面不如补心丹症突出，脉细或者脉弦都反映了血虚这个肝血不足的表现。所以从主治症候的分析呢，肝血不足侧重是血不养心，这种失眠的内热有比较轻微，虽然潮热导汗遗精这类表现呢，这个补心症重，而酸枣仁汤主要反映一般血虚见症比较突出。在治法方面，酸枣仁汤侧重养血安神，清热力量较小，就不像天王补心丹凉血养阴清热的大对药物，全方较凉。而这个酸枣仁汤清热力量较会缓和，实际上这里边主要就是有一点滋补清心除烦了，以养血安神为主的酸枣仁这个药，一般这里用炒的酸枣仁了因为生的说它还是胆热耗眠了，但这个也有争论，也有讨论，有的生的也可以但传统习惯上用炒酸枣仁，它能够养肝血，归经归心肝经，主要养肝血，又有酸收特点，可以收敛安神，是个常用滋养安神药疗效确实的确凿的常用的滋养安神药。配茯苓，在这个方里呢可以用茯神，因为这个方金匮要略的，那当时都叫茯苓，没有分茯神了实际上茯苓、茯苓皮、茯神、茯神木这四个部位这个不同了。用知母它是来清心清热除烦清热除烦，热邪并不重。这个川芎呢辛温偏温，在整个这个方里应该说呢寒温并用的，寒性不突出。川芎能够有活血作用有活血作用，养血基础上有活血，带有调血特点，所以有的说这个方枣仁川芎结合还有很好的调肝作用，既养血又活血，都入肝经。用甘草是调和药性保护脾胃，
滋摩苦寒啊，容易伤脾胃，所以属于浊死药。所以这个方啊，在配伍方面呢，标本兼顾，所以本啊，它是由于肝血不足，标呢，它可以阴血不足啊，可以有点这个虚热、脚轻，所以从这个养血安神来治本，养中见轻，啊，养肝血为主，补中有形，指的川芎，啊，指的川芎，这是酸枣仁汤这个配伍的特点。从这个方配伍特点来看，整个是比较平和的。临床使用时候呢，这个像这个虚热表现往往不突出的，所以这里辨证要点一般虚烦失眠、头目眩晕、咽干口燥、舌红脉细弦啊，热象并不很突出，我们使用的时候也不多，不是主要考虑啊，这个把这虚热特点，因为整个这个方清热力量不强，寒温并用的，这肝血不足、虚热不重的失眠，这是个常用方。虚热重了，说明不是个肝血不足了。虚热重了，说明什么？阴血不足，阴虚产生虚热。哎，那要考虑再结合兼证考虑天王补心丹了。这两个方临床应用很重要，是这个方面区别。病位不同，一个心肝同病，一个心肾同病。所以心肝同病强调它这个肝血不能上融头目啊、头晕目眩啊、四五昏花呀啊这一方面肝血不足的表现。心肾同病在反映心肾阴虚以后阴虚火旺啊，才有潮热盗汗啊、遗精啊这些，甚至于口舌生疮、大便干结、虚火旺，所以如果火热较重啊，酸枣仁汤不合适。这是这两个方运用一个比较方面了。当然症候如果有所变化可以灵活运用，虚热重加一点清热药，我刚才说这个虚热重这个方清热力量很小了，如果有导汗也说明这个虚热迫经外泄了，加结合收摄了，五味子、毛栗都有一种啊，益阴生津啊、止汗收敛这个作用。这个心神不安，除了啊，有譬如失眠，用于啊，这个方如果用于容易惊醒、易惊，那可以要结合一点呢，在正心安神当中啊，正心安神当中比较副作用小的。像龙石啊、珍珠母作用比较缓和的，比朱砂、磁石这类当然不同啊，那些就力量强了。如果血虚肝血不足比较突出，那你靠这个酸枣仁啊就有所不足了，所以那就结合类似于像归脾汤类里边的养心安神养血、龙眼肉啊、当归、枸杞子、芍药这一类啊，特别养肝血、枸杞子啊、龙眼肉，这都是常用的。